事情哦，就是先帮我填一下那个课前问卷：GG.GG 啊，Excel two 这个数字二哈，VBA form 二啊，第一个。那里面的话，大概几个简单的问题啊。这个问题的话呢，大概就是先想要了解一下大家的程度啦。因为上课的话呢，如果我不知道各位的程度啊，其实上起来其实也会抓不到重点啊。又或者是说我上的东西太难，各位听不懂，或者是上的太简单，你觉得是进度太慢，诸如此类的。所以进到里面的话呢，请你大概帮我填一下你的学号、你的姓名，然后呢。底下呢，又会有几个简单的问题哦，就是想要让知道一下大家对于 Excel 的了解。其实 Excel 呢，这个软体呢，基本上呢，在目前的办公室里面应用非常的广泛，而且目前呢，使用的几率应该是最高的啊。所以如果你对于 Excel 不熟悉的话，恐怕你在工作上的效率会是有问题的。哦，哪怕是一般的事务哦，从最低阶到最高阶，其实都会用到 Excel。那首先第一个到底 Excel 里面总共有几个函数？那你大概猜一下吧如果是20到50呢？50、100还等等的，OK。如果不清楚，你就答不清楚吧那你比较有兴趣的部分是哪一个部分比如说你希望学的是基本操作呢，还是？在基本函数高阶 VBA 等等的其他甚至如果说这个地方没有，你可以勾选有没有其他你想学的？但是我可能没有列出来的。那再来的话，就是说你的程度是落在哪里你只是会基本操作，还有呢，你已经对 Excel 的函数已经很熟悉，或者是你已经会写 VBA，那会更好了。OK，那大家如果我主要是希望调查一下，就是普遍的。大家程度落在哪里？那我会取一个中间值，也就是大家如果程度都很好，那当然我就用很好的方式上课，用飞的比较好，有没有？然后如果说呢，大家程度都不是很好，那刚刚我讲细一点，可能你应该要知道，可是你却不知道的，那我会呢比较巨细靡遗的讲，OK，所以让我大概知道一下，那当然再来就是你有没有对未来做准备，OK 比如说就业，将来一定。或多或少，大家一定会有就业的问题那有没有思考未来的方式那再来就是说呢，你希望期中、期末考有用哪一种方式来进行？OK 大家给我一个答案吧我只是参考一下期中、期末考。那当然，将来呢会有那个期中、期末考的成绩那评量的话呢，我会参考各位的这个选项然后呢会再跟各位说明怎么样进行这个期中、期末考的方式。然后底下的话就是简单说一下几个简单的问题，我只是想要了解一下大家对什么这个程式设计的认识你有多深，或者是说你为什么要来学习这门课程其实这门课程说真的已经算是难度比较高的可是呢，目前好像如果你要到职场上你不会写程式基本的程式可能会是一个问题，因为现在很多职缺基本上。都会慢慢要求你要具备有基本程式的设计能力。那最基本的话可能就是要会写像这种 VBA 的程式。OK 那你想说老师那不会 VBA 会怎么样？不会怎么样只是工作效率呢永远不及别人，可能人家都已经准备要下班了，你还没把事情做完。我是觉得啦，我看到的大部分是这样子，很多人真的就在土法炼钢，慢慢来。那你会发现老板叫你做的事情，你一个早上都还没做完，一个下午也没做完，那你会当然会有很多的压力啦。OK，那可是很多人会写程式我可以把整个流程全部写成一串程式，直接执行这件事情就解决了，而且呢，明天还是一样执行这个程式，给个参数吧，顶多那这件事情呢也就解决了。所以你会发现会写程式的人在工作上面其实另外有个好处就是真的还蛮有成就感的，你会发现哇，做起事来真的感觉跟别人就是不一样，别人还在那边慢慢摸，那你事情已经全部都做完了，而且做得又快又精确，那当然老板一定对你应该也是会非常的依赖的那写一下这个数位跨域，
或者是说呢，现在慢慢你会发现呢，不是只有单单是资工、资管、资讯相关科系需要学习这相关的程式的技能，而是基本上是每个科系都需要学这方面的东西了那这个也是这个学校会找到我来上这门课的原因之一。我待会会跟各位介绍一下为什么会找到我，然后找我跟这门课程呢又有什么样的直接关系？那再来的话，email 信箱，因为有时候学校除了学校信箱之外，有没有 Gmail 信箱？如果有的话，帮我留一下好不好？如果没有，你就留学校的 mail。有时候我可能会就是发一些讯息的话，我至少会有一个 mail，我可以联络得上你哦。好，第一个的话，请各位先帮我完成第一件事，就是简单的填写一下这些问卷，OK 哈。那填完之后的话呢，我想你们的目前我看一下，应该看得到，24位哈，已经24位同学填写。那当然填完之后呢，马上就会有一个问卷结果了，OK 哇，不清楚的这么多，占最多是80%。OK，好，没关系哈。刚跟各位讲了，之前有一个我上课其他的地方的这个学生，他回去跟他妈妈讨论到这个课程的时候，他妈妈说啊，你其他课程学不会没关系，但这门课程一定要学好。为什么？因为他妈妈每天都在用 Excel，他知道切身之痛啊。他说哇，你如果把 Excel 学好，哇，你工作呢就自然而然哦。会比别人来的有效率太多了，OK 所以我是建议啦，这良心建议，其他程式学不来其实倒也是可以慢慢学，但是最基本最重要的，因为基本上我看电脑里面呢一定会安装一个叫 Excel 的东西，如果没有这个软体的话，那台电脑几乎不太能用了。像很多人电脑里面没有装这个软体，他基本上不太会用好，那请各位先帮我填写一下第一个，那第二个的话呢，就再帮我怎么样，连到第二个连接，就是以后的话呢，我们的上课的相关资料通通会放在这个连接底下，gg 一样gg.gg 斜线，后面这个名称还蛮好记的，VBA 后面加一个 to，其实就是我的取一个谐音，VBA to V 啊，Excel to VBA，Excel to 就是。我们后面的上课的进度我会由浅入深，也就是先讲一些比较简单的方法，再讲一些稍微有点难度的程式，渐进的不会说一下嘣一下就跳很高至少的话就会让你知道说我们有些事情可以，如果要慢慢来怎么做啊？土法炼，当然土法炼钢最笨了，至少你要会写程一，除了会用程式之外当 Excel 里面已经提供给你基本的函数，那你有没有办法把这些函数拿来加以使用，解决你眼前的问题？如果可以当然你事情马上可以解决。那如果不行的话，你可能就是什么，就是要再花多一点时间就是这样而已所以呢，你说未来呢，当然有哪些工作会慢慢被取代掉？我发现其实很多土法炼钢就是那种什么，太过重复性的工作慢慢都会被程式给取代了，然后不只是被程式取代，也还有人被 AI 取代了，不过我们现在还不要讲的这么的后面，其实基本上先还是把这个基础先打稳，OK 所以呢，请各位先帮我填写，那待会的话我们第一个先。因为你们填完之后啦，我马上就可以个大概的这个结果了我可以知道说我们这一班程度大概落在哪里。第二个，大家想要学什么然后再来的话就是帮我下载这个档案。档案的部分的话，因为我们后面呢主要上课是以那个问题解决问题为核心，也就是说呢，将来我会提供给各位一些问题，那你去想一想怎么去解决最快。方法的话呢，当然呢是以在 Excel 里面呢用 Excel 的函数和 Excel 的 VBA 为主，
OK 啊，因为这些都 data 嘛，哈，那当然这些 data 以后会变 big data 嘛。OK，如果当它是 big data 的时候呢，你要怎么快速可以把一个资料本来是无序的，哎，变成有序，混乱的变成有组织的，马上呢可以把它变成一个清晰而能够一目了然的报表，甚至是把它做成视觉化的结果，有没有一个图，马上一目了然？那做这个好处什么呢？马上就可以做决策了，有没有？因为如果说你现在没有一个结果的话，所以像我要上课哦，我如果没有视觉化的结果或者报表的话，当然呢，我就不太知道说各位的那个程度落在哪里啊，所以待会的话我会看一下哈，大家的程啊，基本上如果你今天有填这个问卷的话啊，表示说你就是已经有到有来上课了，哦，那我可以等于是一次的点名了啊，就不用额外点名。其实如果你有填资料的话，那我就等于是已经有个记录了啦，OK，好，哎，算是另外一种形式的点名。不过哦，你们在填资料的时候，请各位注意一下哦，尽量呢帮我填写的是比较完整的，至少要学号是完整的哦，因为我将来是要按照你们学号做比对哦，所以如果你学号，学号如果没有的话哦，那当然等于你即便到了有填资料，但是我可能也没办法哈，比对出你的资料。那像这些资料我怎么比对？当然哦，比较笨的方法是吧，土法炼钢，哇，人那么多怎么比对？最聪明的办法哦，还是要用一些简单的，至少也是有函数吧。哦，OK，那如果复杂一点的话，就写 VBA 吧。OK，好，所以请各位呢，先帮我完成第一件是问卷，第二个的话呢，就到 GG 点 GG 上面哦的那个下面的 Excel to VBA 这个里面呢，帮我下载范例档案。范例档案底下呢，帮我把这个 ZIP 的档案下载。OK，好，下载之后的话，因为它是一个压缩档，来帮我把它解压缩吧，哈。那解出来的话呢，你们就把它先看，如果你有随身碟啦，我建议就直接先放随身碟，不然下一次还是要再下载，哈。那下载之后把它解压缩，按右键解压缩啊，extract here 了啊，就是把它解到这边，哈，解到它的一个目录里面，那各位可以看到里面呢就会分成有六个资料夹，好，那也就是后面呢我们基本上哦我的进度哦，哎原则上呢就是按照这六大类的资料哦去六个单元哦做后续的说明，OK 哦，那请各位先完成这两件事，问卷跟下载的范例档。那范例档今天会先从第一个范例啊，第一个单元文字与资料类的函数啊，来做说明。